前总统李登辉昨晚误传病逝消息，正副总统吉格奎今天前往台北荣总探视。泰国籍移工返回泰国确诊案，台湾189位接触者检测都是阴性。中华民国驻美代表萧美琴发布首次公开亮相，美国众议员预告将提出防台湾遭侵略法。继美国之后，台湾也收到中国大陆不明土壤包裹，防检局表示已经全数销毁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